开桥 vlog， 文回台湾找女友喽，耶！嗨，那就带大家看看我在台湾的生活吧。首先来看一下昨天吧。我们刚坐机场捷运到台北车站，要去见女朋友啦，出发！要去搭捷运，然后呢，我还没有跟我女朋友说，这次回来会拍 vlog， 会拍她，所以我们等一下来看看她会不会觉得超惊讶。我真的出国太久了，刚进来走错路，走往北门方向，所以现在在那个台北地下街的里面，然后要重新走到台北车站去。晚上真的都没有人呢，现在才4:30哎，难道我回到东京了吗？接下来突袭女友，你有期待感吗？要不要再录影？对啊。因为完全没有开心感，对，因为我觉得很烦。怎样很烦？我想讲就是工作上的事情。好，出发吃晚餐喽！耶，耶，晚餐就吃即刻啦，因为现在已经很晚了，已经11:00喽。后面那个招牌已经铺掉了，等下会补空景，不要再烦了。人超常吃这家的，有没有台湾饮料超大杯的八卦？外尬了一个炸的豆腐跟鱼丝卷，吃饱喽。那是夜晚的中山区。回台湾第一个宵夜，你好矮哦。我们回台湾，我是这里是斜的，所以我看起来比较矮，但实际上没有这么矮。镜头都要拿超斜的。啊，回台湾第一个宵夜吃饱了。那你以后都跟爸爸一起。这本来就会，我们就明天见喽，大家，拜拜，耶！现在要开车去接女友喽，现在已经是台湾时间下午3:00了，才要见面了，耶！台湾就是这么热啊，女友登场喽，耶！我们现在因为我们俩都是都市的孩子耍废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去那个。新营区喝咖啡，然后逛街喽。这是女友视角，终于不是包博视角。男生耍帅开车的时候，不都要就是左手要撑在那门边，然后手指头要摸着嘴唇，快快快耍帅！尴尬死，尴尬死，尴尬爆了！不辣，这个不辣已经完全失败了，太恶心了。已经到了信义区，然后现在要去找那个咖啡店来喝。现在好热，台北超热，台北超热，热爆。我觉得我们是那个最萌身高差。没有，好不好？没有吗？没有，很矮。太没有创意了，所以最后就来到了。Anya's Bakery， 女朋友一直在就是忙，繁忙于公事。没有，现在在发呆。两个很一般。台湾版的涩谷十字路口，耶！好像比较迷你一点啦，对对对。这是典型的女生逛街男生在做的事情，玩手机啦。女人的专长就是逛街逛到天都黑啦。对，我们现在要去吃饭了。最后太费等太久了，所以呢就跑来吃春水堂啦。不过春水堂我们还是排了1个多小时，觉得台北吃饭真的是不是蛮大方的。
上齐啦，爽啦。这是我最喜欢的 XO 酱辣版面。好了，大家，我们刚吃饱了，现在要开车回家喽。明天应该是最后一集了，就再见喽，晚安。嗨，大家，今天是我在台湾的第三个晚上喽。然后今天带女友来跟家人一起吃新叶台菜。没有吃过新叶台菜，会不会很熟？有一点。会吗？他邻居餐，我弟跟他女朋友。好辣，太辣了！好来喽！现在全家都到齐了，好，等一下来开始点餐了，点餐。想吃什么？我要回答吗？废话，不然我问你干嘛？吃九口。九口？对啊，然后买。时尚玩家，好吃你。阿松喜欢的，我觉得新叶最厉害的菜色，煎猪肝，这道是麻油双腰，跟大家吃的不亦乐乎。回台湾就是要吃台菜了，就是回来是因为我弟要去澳洲念书。所以这集的台桥 vlog 是我第暂时怎么样第一次出现，但也是最后一次出现。不哭，就希望大家，我下次去澳洲的时候再拍一集。好啦，明天再跟大家见面喽，晚安。嗨，大家，今天是我在台湾最后一天喽，我们就用假熊爸的早餐。开始吧，然后现在在跟女友做最后的早餐约会，但因为她素颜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放她一马，吃完早餐就要温馨的去坐车回台湾了。这回台湾啊，一定要吃超多那个早餐店，因为我真的觉得在日本找不到像台湾早餐店的。这么好吃，这么多元化，这么油腻的食物了。嗨，大家，现在已经回到东京喽，刚搭乘 Skyliner 到京成上野站，现在准备要回家去搭车了，好累啊。每次呢回台湾都会觉得很开心的地方，因为可以见到家人啊，然后可以回到自己的故乡看看女朋友。但是呢，同时也会觉得真的蛮辛苦的，就是在异地打拼嘛，总是会特别思念家里。好，不过呢，经过这次的充电之后呢，明天开始就要继续创作好看的影片给大家看喽。谢谢大家，我是韦恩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